天文学家说，太阳形成于超新星爆发产生的星云，其寿命为100亿年左右。目前太阳已经存在了46亿年，也就是说，太阳的寿命大概还剩50亿年。在消耗完内部的氢后，太阳将会变成一颗红巨星，逐渐膨胀，吞噬掉水星、金星、火星、地球，坍缩成一颗白矮星，并将逐渐冷却，越来越暗淡，最终以行星状星云的形式结束生命。但太阳最初就是从星云诞生的，那么太阳只是又回到了最初的状态，可能还将再生。